中上书其余作者李白，日色欲尽花含烟。月明如锁秋不眠，调色楚庭红红烛。蜀琴欲作万用弦，此曲有意无人伝。愿随春风寄嫣然，一君调调得青天。昔日行泡沫，今成流泪前。不信妾中断，归来看处明镜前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